确定关系之前，和他一起吃过一次大盘鸡。吃着吃着，他让我看微信，我当时就纳闷儿，明明坐在对面还要发微信。我看到微信上写着：“我们在一起吧，同意就吃块土豆，不同意就吃块鸡肉。”我刚要低头做出反应，发现他把鸡肉全吃了。那一刻，我觉得好像不同意也不行了。